你说有人花90万在这住1个月吗？这就是一个停机坪，放飞机，想看吗？今天带你们长长见识，让你们看看在西安1个月房租90万的房子长什么样子。我们现在来到西安 W 酒店的26层，一层大概1000多平，只有2间房，1间房500多平。我来看看这500多平的套房。哎，它为什么门上有2个猫眼？欢迎各位总裁回家。这就是它客厅的一个位置。这个餐厅啊，你做西红柿炒鸡蛋、麻婆豆腐，再吃点夹馍，在这吃就非常舒服。怎么样？看看这风景，这是我们西安风景最好的酒店了吧？一个北向的阳台，来看一看这个阳台有多长。这个阳台还不是最漂亮，因为它是北向。一会儿带你去看南向的，360度全部都有采光。这里就是他喝酒酒柜的地方，家里的管家在那里为你备菜，这个准备餐具。到这个位置是干什么的？说实话我也不知道，但是在这儿可以当个镜子使。这个标间可以给朋友、客人住，也是直接套房。就西安 W 酒店一个明显的特征就是他们的卫浴做的都特别好，特别想让你不拉窗帘就在这儿洗个澡。西安的 W 酒店应该是我见过的所有 W 酒店里头，我觉得最漂亮的。各位总裁，回到你的卧室里。那这个位置一进来，左手边就是它的卫生间，从衣帽间开始看，那这个位置就是你梳妆打扮的地方。走这儿都喘，你知道吗？洗手台一个双面的台盆，一个戴森的这个吹风机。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用的这个洗漱用品，爱马仕的润肤露，激活支援的洗面奶。刚才不是说衣帽间吗？这就是你们家的衣帽间，这是首饰盒，给你把熨衣服的，包括衣服挂件全部都摆好，包括它的东向也是一个超长的阳台，一会儿带你们去看。你的主卧就是这么一个2米多的床，这个床面朝南向，然后这儿放了一个将近100寸的大电视，床品啊什么的都非常的漂亮，然后包括它的灯啊设计。这是一个吧台，没事坐在这儿，晚上面对着南向，跟你心爱的姑娘坐在这里，品一杯酒，喝一点茶，也没有任何的问题。这里就是你的浴缸，这个浴缸太夸张了，这个浴缸。这是在房间的西南角浴缸，你知道这个是干嘛的吗？这个是挂毛巾的。然后它这个浴缸啊，你们看也是智能的啊，有很多的选项，各种各样的模式，反正我也没洗过啊。这个房间360度采光，整个 W 酒店这一层只有2间房，坐在这儿晒太阳就会把鞋一脱在上面，还躺在上面，也是可以当成一个小床。看一下外面，南向真正意义上特别漂亮的一个阳台，哇，这个纵深，这个画面叫什么？你可以纵览整个曲江，然后这底下全部是万众的产品。你看，连阳台的外包角都是一个 W 型，这边是东向，这边是西向，那是电视塔，底下就是西安风景最好的曲江，还有大唐不夜城。其实放在10年前，这附近没有高楼，全部是空的，包括这个 W 酒店没有。你看现在西安发展的多好，知道那个圆的是什么吗？知道了，那个圆的就是一个停机坪，放飞机用，想看吗？走啊！应该很多人都没有见过 W 酒店的楼顶是这个样子吧？这是一个停机坪啊，一般可以放一个直升机在这里。平常这里就会办一些，比如说求婚呀、这晚宴啊，都可以在这儿办活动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儿风景，西安还是风沙太大了。西安的发展这10年变化的多快啊！我依旧认为西安 W 酒店是整个西安乃至全国风景最好。我觉得特别舒服啊，不是因为我是西安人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刚才看到这个套房一天3万多块钱，那你算一下，如果我住它1个月，小100万了。总裁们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给你讲一个物理学的知识，站在一个圆的中心，听见了吗？喂，哈哈，有变化吗？神奇不？为什么？评论区见。